点半了。吃老师饭啊！老师饭哦。咦，我咧老师家。什么到啦？1个小时准备到哎。有空了还吃哈？这炒米到啊。跑到家上，给那个老师傅等一下。一个呀就上养个小花嘞。
哎呀，那跟那就长着还有当去哎。我姐，这个帽子还炸呢。你莫等着。很讲不讲？你不要给我长香香。今天我学生，就这个的。嗯。我的是，跟那个讲我等一下。是不是上口了香？